老师颁发毕业证书，毕业典礼的海报，小朋友人生中的第一个毕业典礼怎么能错过呢？仪式感很重要。颁发毕业证书。老师颁发毕业证书、毕业礼物，还让小朋友跟家人、师长一起大合照。孩子们加油！幼稚园毕业了，过了暑假，进入下一个学习阶段，变成小学生。因为疫情三级警戒，没有大家集合在礼堂的毕业典礼，但是娃娃车布置成毕业车出发了。我们毕业行动车行到领导。我认识你已经毕业了。这是彰化田尾嘉年华幼儿园的毕业专车，小朋友不能来，车子开到他家去，就在家门口给祝福。小小学士服、方帽子一样都不能少。宝贝，颁发毕业证书，学士帽。特别的毕业典礼，小朋友跟家长也感到新鲜有趣，拍照录影记录下这特别的时刻。原本替六岁孩童觉得可惜无法参加毕业典礼，但是这宅配到家的仪式肯定是一辈子的回忆。 TVBS 新闻陈志忠、吴淑平彰化报道。请大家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让您随时掌握国内大小事。